您好，欢迎您收听这个催眠 MP3，帮助你的记忆力还有你学习的效率提升。请不要在开车或需要用到你的专注力的时候聆听，请找一个舒适、安全、不受干扰的地方聆听这个催眠 MP3。好，现在请把你的身体调整到最舒服的姿势。请将眼睛闭起来，眼睛一闭起来，你就开始放松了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发现你的内心变得很平静，好像你已经进入另外一个奇妙的世界，远离了世俗。你只会听到我的声音和背景音乐的声音，其他外界的杂音都不会干扰到你。甚至如果你听到突然传来的噪声，你不但不会被干扰，反而会进入更深、更舒服的催眠状态。现在注意你的呼吸，你可以很深、很深的深呼吸，有规律地深呼吸，慢慢把空气吸进来，再慢慢把空气吐出去。深呼吸的时候，想象你把空气中的氧气吸进来，空气从鼻子进入你的身体，流过鼻腔、喉咙，然后进入你的肺部，再渗透到你的血液里。这些美妙的氧气经由血液循环，输送到你全身每一个部位、每一个细胞，使你的身体充满新鲜的活力。吐气的时候，想象你把身体中的二氧化碳通通吐出去，也把所有的疲劳、烦恼、紧张通通送出去，让所有的不愉快、不舒服都离你远去。每一次的深呼吸，都会让你进入更深层、更放松、更舒服的状态。注意你的呼吸，当你专注在呼吸的时候，察觉空气在你体内流通，感觉氧气进入全身每一个细胞，你的身体就会自动展开补充能量的过程。你越能集中注意力在你的呼吸，你的身体就会更健康，更具有活力。好，现在保持自然的呼吸。你一边的呼吸，一边聆听我的引导。很自然的，你什么都不必想，也什么都不想想了。只要跟着我的引导，很快你就会进入非常深、非常舒服的催眠状态。现在，先注意你的头顶，让你的头皮放松，头盖骨也放松，让你的眉毛附近的肌肉放松，耳朵附近的肌肉放松，放松你的脸颊，放松你的下巴，感受到颈项放松，左边的肩膀放松，右边的肩膀也放松，然后感受到你两个手臂同时放松，左右手同时放松，保持自然的呼吸，胸口放松，腹部放松，放松你的背部，让你的脊椎和背部的肌肉都放松，彻底放松，然后你的呼吸会更深沉，更放松。
放松你的大腿，左边的大腿放松，右边的大腿也放松。保持自然的呼吸，每一次的呼吸，你会感觉自己更放松，更舒服。你越放松，你就越舒服，你越舒服，你就越放松。等一下，我会从五倒数到一，我会从五号慢慢倒数到一号。我每倒数一个号码，你就会更放松，放松得更深、更沉。当我数到一的时候，你会进入最深沉、最舒服的催眠状态。好，准备开始倒数。五，开始加倍放松。四，越来越舒服，越来越放松。三，全身享受这种加倍放松的感觉。二，越来越松，越来越沉。下一个号码，你会进入最深层的放松的催眠状态。一，完完全全的放松了。继续的放松，继续的休息，保持自然的呼吸，专心听我的声音，保持放松。很好，从现在开始，你拥有非常良好的记忆力，只要你想记住的数据，你都很能清晰地记着，并随时可以想得起来。你有很良好的记忆理解力、统合的能力，当你在阅读的时候，你能够全神贯注，充分吸收内容。当你在吸收资料时，你都能迅速捕捉到重点，掌握精华。当你读书的时候，你会保持头脑清醒。每隔一段时间，你会暂停一下，给自己的头部按摩一下，做一个深呼吸，动一动身体，把身体和心理都调整到最好的状况，然后继续的阅读。在读书的时候，每读一个段落，你都会思索这个段落的内容在说些什么，然后很容易明白，明白过后再继续往下读。所以只要你读过的内容，你都会记得，因为你都读懂了。遇到一些内容比较复杂的，你会循序渐进，很有耐心，一步一步的研究、细读、思考，直到你学好完整的内容。你享受阅读的过程，你喜欢阅读，所以你的阅读的能力越来越强。那你很容易记起里面的内容，因为你都理解了。如果遇到你开始不懂的问题，你除了会继续研读、思考之外，你也会找人请教、讨论，直到把问题都解决为止。任何的时候，当你察觉头脑不够清晰，需要更多的集中力，你会做深呼吸。通过缓慢而深长的深呼吸，你很快能够进入更好的状态。无论是阅读、学习，你都会制定很明确、很具体的目标，你的记忆力、理解力、思考力、创造力都一天比一天的更好，一天比一天更进步。你享受阅读的过程，你享受学习，所以你的记忆力也越来越好，你的理解力越来越好，你越来越善于思考，更有创造力。好，现在准备醒来了。等一下我会从一数到三，我每数一个号码，你就感觉更有正能量，更有知觉，
当我数到三的时候，你就会慢慢张开眼睛，感觉非常的棒。一，感受到全身充满正能量，越来越有知觉。二，感觉越来越棒，越来越有能量。下一个号码，你就会慢慢张开眼睛，感觉非常的棒。三，慢慢张开眼睛，感觉非常的良好。